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中国青海的刘彪，今年25岁。我来到我们队主教室以后，对国外的队员一块生活，对他们的生活习惯呀，还有比如说他们的生活作风呀，对我也提高了很多，也认识了很多，对自己也补充了很多吧。我参加美国挑战职业赛的时候，刚开始确实心里有点感觉有点不适应，因为感觉特别强的队伍多，感觉心里有点压力。不过比赛开始以后就慢慢没有那种压力，我自己去享受比赛的学习经验啊，也是自己想挑战一下自己的经验。通过我在去年的这些训练啊、比赛啊，我现在感觉到来到这个队伍以后，感觉学到了在比赛、训练都各个方面都有对自己的提高，比如说各个站位啊、领旗啊、还有爬山呀、下山技术都提高了很大，对我很帮助很大。